小女孩回到家，发现妈妈已经倒在血泊之中，可她却若无其事，坐下来写起了作业。她的眼前落下几滴鲜血，但她依旧十分淡定，因为她确定凶手还在屋里。凶手以为女孩尚小，还不懂事，于是便离开了这里。等凶手走后，女孩这才放声大哭。转眼20年过去，女孩长大，亭亭玉立。为了抓捕真凶，她多年拼搏，成为了一名高级督察。她心思缜密，但凡在案发现场发现一点蛛丝马迹，她就能抽丝剥茧，立刻将凶手缉拿归案。尽管如此，她对20年前杀害妈妈的真凶依旧没有丝毫头绪。可就在这天，一起变态的奸杀案引起了她的注意，因为凶手的作案手法和当年母亲遇害的手法如出一辙。她聚精会神地听着法医的报告，死者生前被凶手疯狂侵犯，从某处到腹部被利器割开。张开他的嘴，看舌头在不在。舌头被割掉了。果然和他母亲的死法一模一样。妹姐知道是那真凶重出江湖了，多年的追查让他对凶手的特征了如指掌。凶手极度自信，极有可能会打电话挑衅警方，需要提前做好准备。且凶手的心理极度变态，喜欢观赏自己的杰作，作案后会留在现场逗留，先对案发现场周围进行严密排查，就算是一根鼻毛也绝对不能放过。果不其然，没多久凶手就来电问候。根据来电地址，他们抓到了嫌疑犯小明，还在他的冰箱里发现了几根舌头，证据确凿。但妹姐知道他要么还有同伙，要么就是个替罪羊，因为他才23岁，不可能在20年前奸杀他的妈妈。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为了逼问出他的同伙，警方给他顿顿吃猪舌饭，一天还必须吃5顿。可这诛心的手段并没有让他屈服。这天，他从米饭中吃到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：“今天是个自杀的好天气。”米饭里还有一个刀片。下一秒，他拿起刀片，可他的死法却是你们绝对想象不到的。他将刀片吞到喉管，再用牙齿咬断舌头，吞下舌头后卡在喉管窒息而亡。这绝对是狠人大帝转世。与此同时，警方在路边碰见一个浑身脏兮兮的女孩，她的行为举止十分怪异。专家分析，她这是常年被关在阴暗的地方虐待造成的行为习惯。匪夷所思的是，她的身上还有妹姐的照片，可妹姐根本就不认识她。妹姐拿回照片，在家中比对，很快就找出了偷拍她的位置，看来自己是被监视了。这时，电话声突然响起。你还没有找到微微的身世啊，真是太失望了。你是谁？微微跟了我12年，她对外面一定不习惯，你要好好照顾她，知道吗？要不我就想对你妈娘对。他明白了，那个女孩就是微微，这是幕后真凶在挑衅他。于是他将微微带回家中，24小时监管保护，以便从他口中得到更多线索。没想到微微根本没有自理能力，不会穿衣服，只会尿裤子，就连睡觉都是在柜子里，无法想象他到底经历了什么。他和同事轮流看管，却在这天他又接到凶手的来电。微微交给你，你却让他跟臭男人在一起，你怎么搞的？他顿感不妙，赶回家时发现同事已全被枪杀，微微也已不见踪影。他急忙追出去，却意外碰见了微微。你在这干什么？叔叔，跟我玩捉迷藏。叔叔在哪儿？在你后面。还想看看我的样子？嗯，你的发育跟我想象中一模一样，你发育晚了一点，16岁才来月经。下一秒，男子挥刀一横，随后消失无踪。但男子没有下死手，妹姐捡回了一条命。根据男子的话语，妹姐猜测他必定常年潜伏在自己身边。通过逐个排查，他将目标锁定在他的顶头上司。上司老李曾经助养过他，而且当晚他就发现老李居然带了2名少女回家，这更加让他起疑。而那被凶手囚禁了12年的微微也指认出他就是凶手。老李此时却是一脸懵逼，可证据确凿，一名失踪少女的家属更是趁乱直接捅死了他。大案告破，妹姐被升职加薪，她也准备放飞自我，告别过去，和同事阿豪还搞起了暧昧。因为在整个破案过程中，阿豪给予了她很多的关怀和帮助，她早就已经芳心暗许。在酒精的作用下，他们一言不合的就要为爱鼓掌。完事，阿豪在洗澡时突然来了通电话。喂，叔叔啊，你答应不杀我爹爹妈咪的，你别骗我。居然是微微，原来阿豪才是幕后真凶，他想拿出自己的配枪。但这时，你刚才听我电话？没有啊。你输了。妹姐奋起反抗，可毕竟男女力量相差悬殊，妹姐很快就被砸晕过去。等她醒过来时，已经被阿豪囚禁起来，她的面前还有4个妙龄少女。阿豪开始讲述自己的经历，他之所以这么变态，是因为小时候他和青梅竹马的女孩约定在一起玩，可那女孩后来和别的男孩一起玩了，于是他就把对方用石头活生生的砸死，还把他扔到海里。他本来还很害怕，但奇怪的是，女孩的失踪并没有引起关注，大家开始渐渐的遗忘这件事。于是他放下心来，
来变本加厉，在15岁那年就撬开了妹姐家的门，把她母亲奸杀后，警方依旧没有重视，之后就一发不可收拾。再后来，她碰上了另一个拥有变态潜质的小明，她把小明收为徒弟，在多年的 CPU 之下，小明也是对她言听计从。现在她要杀光这里的女孩，然后重新培养另一批。这些女孩被阿豪 CPU 了十几年，即便陪她用刀捅，她们也不敢有丝毫反抗，甚至不敢出声。危急时刻，妹姐开启嘴炮模式，吸引了阿豪的火力。妹姐毕竟照顾微微有一段时间，见她有难，微微用尽最后一丝力气朝阿豪扎了一根铅笔。妹姐趁机捡起刀子割断绳索，趁其不备的时候扎了对方一刀。其他女孩见状也开始奋起反抗，妹姐趁乱拿起手枪，终于将这个变态就地正法。对待任何一起案件都必须高度重视，对凶手严惩不贷，否则就会变相助长犯罪分子的嚣张气焰。